你干啥嘛？你不能省着点儿？这不咱人多吗？还有这两天不在家，有人把我的冰箱照六桶的。那是必须的，你不在家不能打，俺们吃去呗。你这老虎不在家，猴子在王呢。那必须的。这天就冷了，二哥，我不爱动弹。你等我这两天啊，等我缓过来，我好好收拾收拾你啊，缓不了你啊。你缓过来，你还能撵上我是咋的？我瞅瞅我的上树没影儿，猴子怎么来的？你知道吗？你别走啊！啊？还没走啊？对呀、啊，本来我是想走的，完了他们今天有肉，完了我又回来了。那有什么肉都吃了了。俺们吃的吧。瞅你这两天过得挺好。哎，你别吃，我在家我还给你干活。做饭能吃？能不能吃？你还会做饭呢？瞅我不吃。瞅你不吃。饿了。饿你这吃什么玩意儿？这中午、中午、下午、下午的。我没吃饭呢。你怎么弄弄那玩意儿涮火锅？我藏的。他哪了？啊，他哪了？我告诉你吗？我也没发现。进屋等着吧，一会儿给你弄。来。哥。嗯。你这些得挺贵吧？我就摆好来了呀。该烧水吧。这可是老过瘾了。这个火锅里头配料块大又多，都是真牛肉的，加水就自热就能吃，跟现煮没差别。家里囤着平时可方便了。现在拼多多有10000个试吃名额，每个名额8盒4种口味的海底捞自热火锅：番茄牛腩、脆爽牛肚、番茄小酥肉、麻辣嫩牛等等，让大伙尝个够。我试试一点就抢到了，还想吃的话，上我评论区链接里抢吧，链接在就是还有名额。啊，那个辣的过瘾。嗯，自己吃完包子，外面都血弄干净，啊，弄了，嗯，哪去？晚上回家呗，晚上。那干活哪有白干的？那谁说这话？你能说这话呀？咋的了？咋我这一天这烧火又烧炕的，你不来家，这真的我。我不知道家能硌上你了，屋上他也没冷着啊，是不是？你硌不硌着咱家俩话，是不是？你屋上冷不冷就完了呗。哎，你冷不冷我也没觉得。你吃吧，他那你白干了。啊，那也是。来两颗就完事啊！晚上给你们弄点葱姜水，给你们驱驱。现在天冷，行行。走了，二哥，推走。哎呦！龙，快整点热乎水，太冷了。我晚上弄点冲凉水啊。啊，喝点就好。太冷了，我上厕所。哎呀，快，你屁股给我垫一下，我捂屁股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呀呀呀呀呀，啥了？没事。这玩意儿喝的好，这玩意儿你这不得熬一会儿啊？我去拿碗啊，我再收回去。什么玩意儿啊？你这个开开，大火还咋还咋？那边拿个火，快煮啊！啊对，啊，俺晚上就喝这个。太冷了，这玩意儿行啊，这玩意儿好，这玩意儿多喝点儿补补。想不想我呀？今晚吃火锅啊？不啊，这不葱姜蒜，这不清汤吗？什么玩意儿清汤？俺们是这是养生，俺们喝点葱姜水养生。晚上不吃饭也能不饿呀？不饿，俺们刚吃完火锅。那晚上不吃不饿吗？火锅？晚上是有那么一点。有一点什么？你整点火锅吃得了。我这么长时间没见着我，不想我呀？不安排点吃的，龙哥。别说话了。吃饭都烘托到这儿了，那你整点儿呗。多香啊，这清汤。好像是有一点味儿。什么味儿呢？
你整点，你整点，整点硬涮锅得了。我都多少天没来了？啊，给我，给我家里上。那整点吧，那你就整点吧，整点这味儿。你看，我说你整点，整。你看，你看这纹，是不是好像就少点像肉片往里面一下了？正常不应该，我多整点肥牛哦。那他喝什么道理吧？怎么？我今天要是不来，你们就真喝这玩意儿啊？啊，刚才在外面抽血了，说冷回来冻完了都。这玩意儿也不顶饿呀，那你抽血累不让让你不咋吃呀？那你来你怎么空手来的？你不知道拿点东西来，这么长时间没回来。我带了一张好嘴来的。你那嘴给你真没白长，真的。就这就适合涮锅。你这一整上，这不就香香了？我菜搁这里了。我上炕。上炕上。这个又够吃啊。哎呀！啊！你看，不下来了，又都下去了。那不还得这玩意儿吗？必须的。哎呦！哎呀！你干啥吧？干嘛？你不能省着点。那不人多吗？这多香啊！有碗有碗，我这有。大点火。这让他，你要可让他逮着了，这回，哎呦我的妈！这不就是仔细点吃，一片一片吃。哪一片？那你一粒一粒吃得了呗。对的，就几口就。别往里下咸，往里下咸，什么人能熟？啊！熟了，这变色儿就好了。肥牛。肥牛啊。嗯，你吃过？啊？你说错了，下的这是羊。怎么谁没吃过肥牛？谁没吃过？嗯，就是这个味儿啊、哦！好吃，嗯，好吃。哎，这玩意儿，你再整点汤，那不行啊！你下点这羊肉多好。我既去寒了，又吃着肉了，多好啊！人说吃羊肉也去寒，是吧？羊肉有羊肉吗？刚才这就是下一个就是，是牛羊肉、还羊血呢。对女人好，咱少说话还对嘴好呢，他不累。